今天是中华民国101岁的生日，我们将有一系列的报道。首先，我们就要来看看刚刚在苗栗后龙所释放的国庆烟火。这场国庆烟火在苗栗后龙的高铁特定区释放，现场涌进了上万名的游客，火树银花非常的壮观。这场烟火的主题是客家山城迎国庆，缤纷同花喜迎宾，释放了将近9万发的烟火，搭配有音乐、雷射光，共有8大主题。烟火结束之后，还有五月天、李宗盛、张震岳等人接力开唱，现场是热闹滚滚。